家好，我是东京走向的包博。黑玻璃山知名的雪之大谷是日本北陆知名的景点之一，搭配周边的富山市以及金泽市，那场精彩的四天自由行。那我们这部影片就带大家看一下从富山市到黑部水坝的来回交通。首先大家要注意的地方有两个部分，第一个是雪之大谷约四月中到六月底这段时间才有，第二个部分是如果你打算当天来回富山或是立山的话，整个行程大约会花十多个小时，而且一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搭乘交通工具。但其实这个行程特色之一就是在体会各种有趣的交通工具跟车上的景色。我们从富山车站旁的富山地方铁道出发，一路坐65分钟的车到立山站，电车从城市一路开往山区，欣赏群山环绕的乡村景色，真的是坐电车的浪漫。到达立山站后，大家可以在乘坐立山登山缆车前，在车站内的土展店买东西，或到车站外散个步，买个富山白虾可乐饼。接下来我们搭乘立山登山缆车，在这短短的7分钟之间，我们从海拔475公尺上升502公尺，来到了海拔977公尺的美女坪站。到了这站就已经可以看到车站附近的残雪跟远方山上的积雪了，没有看过雪的朋友这个时候可以期待一下咯。接下来的交通工具是这次行程的最大重点之一，我们要从美女坪站一路坐巴士50分钟到标高2450公尺的市塘站，这边大家就边听音乐边看风景吧。巴士一路往上开，我们就进到高耸的雪壁区域。为什么会有这种奇观？其实就是在每年春季的阿尔卑斯路线开通时，清除道路上的积雪而形成的。到最后500公尺的地方，就是知名的雪之大谷。听说雪量大的时候可以高20公尺哦。市塘站是日本标高最高的公车站，车站有一些土产店跟餐厅。也可以在周遭走走，当然也可以走到刚刚车子经过的地方看雪之大谷。这次包博最大的遗憾就是为了要跑下一个行程，来不及走到雪之大谷，真的非常呕，所以时间一定要抓好，然后各个交通工具的时间要好好安排。我们接下来搭乘立山隧道无轨电车，看起来像是巴士，但其实算是电车的一种，是不使用汽油的较环保的交通工具。乘坐10分钟的无轨电车，到了标高2316公尺的大关峰站，搭乘空中缆车，一路下降约500公尺，一路上可以看到很微的雪山景色，享受这7分钟的精彩的体验。跟缆车说再见之后，我们继续往下降，搭乘黑部登山缆车，大约5分钟左右，到了标高1455公尺的黑部湖站，终于可以下交通工具走走喽。黑部湖最有名的景点就是黑部水坝，为日本第一高处的拱形水库。水库的建造共历时7年，工程前后共计1000万人参加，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工程。大家可以吃吃看黑部水库咖喱饭，我说实在啊，以观光景点来说，真的蛮好吃的。然后买一只双麒麟，边看雪边吃冰。看完黑部水坝，大家可以从长野离开，但如果要回富山站，
他就需要刚刚的交通工具全部再搭一遍。我觉得黑布利山是一个很值得拜访的行程，的确交通工具使用次数很多，但能够看到景色的精彩程度是日本少见的。大家来北陆旅游的时候千万不能错过哦！我是鲍勃，大家下次再见，拜拜。